把压岁钱给娘帮你们收着，回头到外头掉了找不到。不要，才不会掉。小安见状，也将压岁钱全掏给姐姐收着，还贼溜溜望眼阿娘：柱子媳妇，快去烧茶水给你三嫂子与侄女吃。不用了，等会儿看完诊，咱们还要去镇上，他四婶子你不用忙活。少氏娜娜不知该不该去烧茶，被公公一瞪，连忙跑去灶房。福音站在凳子上给陈珠看看腿部生事，陈珠这会儿已经苏醒，但还是非常虚弱。福音首先扒拉下他的眼皮，查看他的瞳孔。陈珠的瞳孔已经恢复正常，但还是有点不自然。看过瞳孔，又查看腿部，就见陈柱明显难为情，蜷缩一下腿，将脸转往里面。大腿部红肿消去不少，但昨抹的药膏都干了，看样子又要给他换药。福音不免肉痛，不提那些很贵的草药，这药膏药丸里光五灵芝就加了不少，但想到有人支付药费，也就看看。陈爷爷，我的药很珍贵，一盒加上12颗药丸子，一共五两银子，这只是一天的量。你要是嫌贵，我这里也有便宜的，只要一两银子一剂。不贵不贵，就用五两的，我这就拿钱。再贵也得用最好的，自家儿子啥情况陈父还是知道的。自从吃了福音的药丸，珠儿已经明显好转，当时可是连李郎中都说要我准备后事，小仙童就是小仙童，几颗药丸就把我儿子从鬼门关拉回来。有陈组长这句话，福音表示满意，取出药膏给陈珠上药，上好药又为他吃了两颗药丸，这才接过陈组长递过来的25两银揣进小包包里。陈父也没意外，那小包包为啥这么能盛放东西。我想备四天的量，马上要过年了，自己总不好让福音年节时候来咱家瞧病，就是小福音答应，估计他爹娘也不答应。福音当然没问题，又从小包包里取出四只小巴掌大的罐子，还有一碗药丸子，足够再用四天，等几天后我再来看看。那感情好，福音能不能给我那口子也瞧瞧。唐氏这两天相当不好，即便吃了李郎中开的药也不见起色，总说头晕目眩，手指僵直。好，陈奶奶在呢？在屋里躺着呢。唐氏躺在床上，那发丝也白多黑少，面容黑黄憔悴，看起来比族长还年老。他明明比陈族长还小十来岁呢，儿子垂危，一下子就带走老妇人的半条性命。福音认真给他诊脉，查看他眼睛与舌苔，又让陈族长将他吃的药拿来一包瞧瞧，已经确定他怎么回事。温夫人曾说过，年至五十的人多半患有肝脾不调血液粘稠之症，不仅要吃药调理，还需戒糖精盐饮食，平时应多活动腿脚，多饮水，才能减轻这种状况。李郎中开的药方确实对症，但里头加了丹砂就有些不易。但现在大多数药方都沿袭古方，有的不仅加丹砂，还会加原水，也就是水银。温夫人娘家也是医学世家，她父亲就说，丹砂水银虽是上品药，但其毒性大，用之不慎会致死人性命，所以温夫人在讲课时特别强调，不可擅自使用丹砂原水配药。唐奶奶脉弦硬，李郎中开的药正好对症，但还要注意饮食清淡，不可吃甜食，也不可喝米粥，要多喝白水。等我从镇上回来就配点药给他吃吃看。那好那好，我回头去你家拿。福英，那配药需要多少钱？五两。他去药铺买草药也需要成本的，开出五两已经是人情价了。陈组长面皮抽了抽，还是点头。好，我这边拿给你。不用不用，等我配好药再拿吧。我现在去镇上，不宜带很多银子。刚付出去25两银子的陈组长下意识朝福音那小包包看去，那里轻飘飘，不像装了好几锭银子的样子。福音朝陈组长告辞，欢快地跟阿娘离开，去往集镇办各种年货，福音还要去买药材。过年了，这时最开心的莫过于小孩子，因为不用写字念书，不用做活，还能拿到压岁钱。大年初一一大早，美丫和吉星照做了饺子和汤圆，寓意新的一年顺顺利利，团团圆圆。美碗里只装了四只，寓意事事如意。一家人围坐大桌吃汤圆吃饺子，吃完后美丫给福音两个小银怀子，每个月末一两重，又给双胞胎儿子一人一个。福音与俩弟弟给爹娘拜年，拿到银怀子，俩双胞胎非常高兴，就要冲出门找胡子哥哥炫耀。美丫一把拉住他俩，把压岁钱给娘帮你们收着，回头到外头掉了找不到。不要，才不会掉。不会掉，咱们装多独立，万一掉了呢？这俩小子可疯了，都哪里能放着东西？娘给你们装几个糖果子好不好？不好不好。俩小子奋力挣扎，终于逃出阿娘的魔爪。吉星召见妻子懊恼，笑道：呵呵，随他们去吧，不过二两银子掉了就去找找。接着一家五口去吉大郎家拜年，福音与弟弟又收到一波压岁钱。大康将自己压岁钱塞给姐姐，让她给自己保管。小安见状，也将压岁钱全掏给姐姐收着，还贼溜溜望眼阿娘，防止阿娘来抢。第二天，美丫与丈夫带着三个儿女回娘家拜年。你打我就为了个捡来的银，丫头你敢打我？哈哈，没有了，吃了你的药，如今我好得很。说啥呢，这些是给你舅舅家的。吉老娘的两个兄弟就住隔壁村，美丫每年都要去给两个舅舅拜个年，送点薄礼意思一下。发啥财，不过能勉强吃饱饭罢了，给姨母拜个年。姨母新年好。姨母新年好。都好都好。吉舅娘从袖子里摸出两文钱，一文给小安，一文给小康。拿去买糖吃吧，可别嫌少，你们姨母现在可比不得你们娘。美丫见妹妹又没给闺女压岁钱，心里不悦，但也没说什么。吉老娘面上挂不住，赶紧取出20文给福音。乖，这是外婆给你的压岁钱。又给了小安小康各20文。娘，你给小孩子这么多干啥？我给您那两百文孝敬，您总不会全贴给了大姐吧？吉老娘也不理二闺女，
祈求娘见老娘不理自己，气鼓鼓出了屋子，在外头叫道：静玉儿，赶紧过来给外婆磕头拜年，外婆要给压岁钱了。不一会儿，两个孩子跑进来，八九岁的男孩是钱金，女孩六岁是钱玉。跟你大姨母要压岁钱，还有你外婆也要给压岁钱呢。外婆不是给过压岁钱了吗？给什么给？外婆早上就给你们10文，还差10文呢。吉老娘闻言被气个倒仰，但这事也是自己做的不对，所以没说啥。美丫不悦，但也不好跟孩子置气，拿出20文分给钱金钱玉。大姨母新年发财，外婆还差咱们10文压岁钱。吉老娘能怎么办？只得取出20文分给他们。都怪他爹，从小就把这二闺女给宠坏了，性子刁蛮不说，还自私的不行，啥都要跟他大姐斗。吉秋娘见老娘不计自己孩子压岁钱了，这才满意，对美丫道：大姐，你家中的啥金耳朵发了财，咱就不晓得帮扶帮扶娘家呢。我这个妹妹也就算了，咱大哥你也不帮一帮，真是女生万向啊，嫁了人就不管娘家死活了。美丫不想理会这个妹妹，所以根本不搭她的腔。去年就跟大哥大嫂说过让他们种点金耳，可大哥那个人比较木讷，一门心思只在田地上，对种金耳的事一点不感兴趣。我能怎么办？总不能直接送钱给他吧？你说什么呢？你大姐怎么没帮大哥了？上回大牛定金你大姐还给了5两银子呢，你给啥了？哟，瞧您说的，我家不是没钱吗？有钱能不给？我若有钱，哪里只给5两，怎么着也要给50两才像话吧？感情谁穷谁有你呗，上辈子这位姨母可没少奚落阿娘，说阿娘穷都是因为捡个没用的女娃子替别人家养孩子，要是她早提脚给卖了，还能得10几两银子呢。自家大哥不帮扶，这养个不知道爹娘的野种，大姐你可真是有钱没处使。话音未落，吉秋娘的脸上已经挨了美丫一个大巴掌。秋娘，我告诉你，再敢说我家宝这样那样，以后咱两家就不要来往了。你打我就为了个捡来的野丫头，你敢打我？我再说一句，福英是我亲闺女，你骂她就是骂我，我还打不得你了。我忍你很久了，没想到你越来越不拿我这个大姐当回事。前几年奚落自己不能生养，说自己上辈子肯定做了什么孽，所以今生注定没子嗣。现在他没得说嘴了，就在言语上各种打击自己，以显示他的优越。我就不懂了，自己到底做了什么，才让唯一的妹妹这么对待自己？捂着脸的吉秋娘望望老娘，见老娘扭头不看她，忍不住哇的大哭起来，转身跑出屋子。这个死妮子就是嘴臭，这辈子改不了了。美丫也不得劲，大过年的姐妹俩闹成这样，没得让旁人耻笑。怎么回事？没啥事，正好你来了，把筐里的东西分一分，咱们这就给舅舅送去。哦。送了礼拜的年，俩舅舅要留饭，被美丫婉拒，于是一家五口又回到吉大之家。吉秋娘竟也没走，冷着脸坐在大桌旁。吉大嫂见大姑子一家回来，连忙收拾桌子上菜。吉大之拉吉星照和二妹夫前九上桌，前九脸色很臭，目光扫过吉星照，很是不善。这顿饭吃的压抑，吉星照陪大舅哥喝2盅就不肯再喝，那前九却一直喝个不停，直喝得满脸通红，嘴角泛起白沫。你敢瞧不起我？前九忽然一拍桌子，指着吉星照开始大骂：不就是有俩臭钱吗？你敢瞧不起我？吉星照根本不理这人，几口扒完饭就站起身，对美丫道：咱们回去吧。美丫点点头，牵着早就吃完饭的儿女小手。前九也站起身，歪歪扭扭走过来，被吉大志一把拽住：二妹夫你走啥？不要管我，要不是你我与美丫。住口。吉星照再也忍不住，一拳打在前九脸上。福音简直惊呆了，老爹就这么跟前九打了起来？不对，是老爹单方面狠捶前九。那前九被打得满脸是血，吉大舅赶紧将他拖屋里清洗去了。吉秋娘一直哭闹，但没敢上来撕扯吉星照和美丫。回去的路上，吉星照用竹筐背着俩双胞胎，美丫背着福音，一家五口都没说话。走到半路便遇到赶来接他们的吉大成：三叔，你手怎么破了？吉星照这才发现自己手面破了一个口子，上面的血已经干涸。哎呦，我就没发现你的手破了，实在太不应该。没事，就是擦破点皮，不是我的血。福音也凑过来查看，见老爹真的没啥事，这才放心。回到家，福音洗个手脸回屋休息。今个老爹与前九打架在意料之中，上辈子他们也打过，比现在更激烈呢。那前九直接被打掉2颗牙。据说多年前钱家与吉家一亲，给钱九定的是大姑娘美丫，可不知怎么那钱九忽然跟二姑娘吉秋娘私定了终生，于是就闹了一出姐妹溢价，最后吉美丫嫁给吉子村的穷小子吉星照，吉二姑娘吉秋娘则嫁给家境还算殷实的钱九。得亏阿娘嫁给了老爹，10年无子也不离不弃，他们才是真爱。本来这事儿是钱九跟吉秋娘俩都不地道，但这俩人不觉得，反而沾沾自喜，在美丫面前各种炫耀。可自从阿娘生了俩弟弟，日子越来越好后，那钱九竟越瞧姨母越嫌弃，觉得她处处都没阿娘好，所以姨母越发不待见阿娘，恨不得阿娘一辈子栽在泥坑里爬不起来，一辈子活得不如亲生。所以这姐妹情啥的，成亲前可能有点，成亲后就啥都不剩了。年初二一过，吉家就开始应酬前来拜年的各路亲朋。福音则骑着鹿去陈族长家给陈柱看诊。陈柱已经能坐起来，看到福音来还挺高兴，招呼儿子小妖喊姐姐。福音给他检查了伤口，见基本愈合，所以点点头：你可以下地走走了，别老躺着，对恢复不利。好。陈柱已经将这孩子当成了真正的医者，应答得十分恭敬。唐婆婆，你最近怎么样？可有头晕眼花？哈哈，没有了，吃了你的药，如今我好得很。以前头晕手脚会麻，现在也不麻了，走路灵便不少呢。嗯，以后要保持这样，每日饮食更要注意，别吃米粥与甜食，腌菜也必须戒掉，多活动腿脚，平时不要久坐，起身时要慢些。温夫人说，很多老年人的脑卒中就是因为久坐或久蹲炸起。都听福音了。